今天呢，我们来是前两天收到的碎银子里面送的这个茉莉香饼。其实这个茶呢，从收到的那一天呢，我这心里边就心心念念的，挠心挠肺的，就是想试一下。但是那个碎银子实在是太浸泡了，同时呢，我那天呢偷茶量又特别大，喝的我呢整个人都快漾起来了，还没喝完。所以呢，当时因为实在喝不动了，所以只能放一放。今天我们来赶紧来试一下啊。这个摸着里头呢还是这个小圆饼，我见过一种这么大饼的那种啊，和正常的普洱茶大饼是一样大的那种啊，里边还压了很多茉莉花。我也不知道他们为什么要把花压进去，因为茉莉花呢本身它属于气质香。哎，气质香是什么意思知道吧？哎，就是它在土香时间是有香的，过了土香时间之后呢，那花就没有味儿了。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在超市里面买过那种茉莉花的干花，你们闻着有味儿吗？没味儿对吧？茉莉花的干花呢其实是没有味道的，所以也就搞不清楚他为什么要把这茉莉花压进去，既不能增香，难道就是为了节约成本拿那个充分量吗？我也是实在是搞不懂他们当时的想法是什么样子的，可能是从碧丹飘雪那儿学了学了，觉得这个有点茉莉花好看点儿，或者是把茉莉花都剪干净了，别人就觉得这不是茉莉花茶了。但是正统的茉莉花茶不应该有茉莉。好了，我们看看我们这边有没有。小夹子夹一下啊，这个别碰手了。那这个是有的，看到没？这个白色的是茉莉花啊。这个茉莉花茶也是龙源号出的，龙源号也是大厂吧，算是知名企业啊。不知道他会不会和下官一样做的茶也那么不靠谱。好了，茉莉花茶呢我们就不洗了，和其他的小饼茶一样，把水流放细，慢慢的把它冲开就行了。来，浇下我们的螃蟹，水放细一点，这压得挺紧啊，比我前两天冲的一些小饼都紧。 2000 years later， 这光冲水就冲了我30秒啊，而且这个饼看上去在这个水底还纹丝不动的样子，就是稍微有一点点膨大起来了啊，开始吸水了。哎，开盖等吧。我之前有跟大家说过，泡这茉莉花茶我是开盖的，对吧？刚好这次我们就开着盖等它吧，等它展开了，我们再把汤出掉。茉莉这个香气不太浓啊，算了，先出掉吧。碎碎渣渣还是不少的啊，你喝一口尝尝，没出来味儿，算了。哎，这一次冲水感觉有点起色了。好了，现在大概过去了有30秒钟了啊，这个刚是有一些条条胀出来的，还没怎么打开，用这个盖碗给它拨一拨。拨不动啊。好了，我们继续等，感觉这个饼已经胀大了不少了，刚才那小薄饼胀这么大了。出掉吧，再不出这个茶叶子没法喝了。哇，看这个颜色就是泡过了，汤很浊啊，漂浮物很多。再来尝一下，看来这个云南是很少做高印次的茉莉花茶呀，这差不多就是3印的样子呀，而且滋味很浓涩啊。它这个底子用的是普洱。感觉这个茶本身就是普洱茶，然后稍微加了一点茉莉，稍微调剂了一下下，难道是弥补普洱茶香气比较单调吗？你说这么浓的茶，茉莉花味依然不怎么咸。咱这个云南的普洱真的不适合阴茉莉啊，它的滋味本来就非常的厚，然后你把这个茉莉加进去呢，很容易它俩就不协调。茉莉味本来就不高，闻着就3印，最多4印的样子，那么这个茉莉花茶本身那种鲜灵的感觉完全就呈现不出来。好了，到此为止啊，我对这个茶的好奇心完全被浇灭了。哎，算了，勉强喝喝完吧。顺便说一下哈，这个马上就要开学了，我家那两个瓜娃子呢暑假作业都已经完成了，所以剩下的时间呢在这开学之前呢我得陪他好好玩一玩，所以我的更新呢可能就不会那么及时了，毕竟呢我要腾出时间来陪他们，我相信这是可以理解的吧。好吧，那这样，那我们下次再见。